如果你在屋内放一桶冰块，冰块融化的过程就会吸收大量的热，房间内的温度就会下降，这就是空调制冷的原理。但这个过程十分缓慢，于是聪明的你拿来一个电风扇，对着冰块吹，这样就加速了冰块的融化速度，房间一下就凉爽了不少。但这样降温就需要不停更换冰块，就很麻烦。于是聪明的你聪明了一下，想到可以用氟利昂替代冰块。虽然氟利昂在常温常压下是气体，但只要把它放在一个高压罐里，它就会变成液体。为了让这套装置运行起来，你打造了一个完全密闭的铜管循环系统，并在里面充注了氟利昂。只要让它运行起来，液体氟利昂在流经室内部分铜管的时候，会因为压力降低而气化，并吸收大量热量，从而给房间降温。接着，气化的氟利昂会顺着铜管来到室外，这就是热量搬运的过程。那如何将氟利昂进行多次利用呢？你可以在铜管上加装一个压缩机，气体氟利昂在经过这里时会被剧烈加压，这个过程会导致它的温度急剧升高到80度左右。为了给氟利昂降温，你在回形铜管处增加一个风扇，你将这套装置称为冷凝器。当气体氟利昂经过回形铜管时，会释放部分热量，高温高压的气体氟利昂会冷凝成液体，然后顺着管道流回屋内。但这个时候的温度还是太高了，显然达不到制冷要求。于是聪明的你在室内铜管上安装了一个膨胀阀，高压的液体氟利昂到达膨胀阀后，会瞬间释放压力，温度就会急剧下降，然后流入最初的环形管道中，从而继续参与到整套系统的循环之中。为了提高室内的降温效率，你可以在环形铜管处配备了一个环形风扇，这样就能快速将冷气扩散到房间各处。你还可以在膨胀阀处安装一个温度感应器，可以达到精准控温的效果。如果你将这一整套系统集成为一套内机和一套外机，分别安装在室内跟室外，那么恭喜你发明了空调。